最近阿富汗中餐馆被炸的新闻你们都看到了吧？兄弟们，我这边也是回国没2天啊，有网友留言说让我来讲讲这个事情。首先呢，我在阿富汗那边待过2-3年时间啊。这个是1月19号下午发生的，我看使馆后面也发了这个通报，有1名同胞遇难，然后5名同胞受伤了。当时我看到这个视频呢，就是整个面馆它被炸得面目全非，现场总共造成了7死13伤。极端组织还跳出来认领了这个事情，你们刷到可能就是一下就划走了，但是我看到那个画面，耳朵里面瞬间就回想起当年我在阿富汗盖学校的一些经历。有时候我在那边村里面，对吧？大晚上睡觉睡得好好的，隔3差5，远处就传来那个开枪啪啪的声音，可能凌晨1-2点或者2-3点，你就吵醒了，几乎是不间断的，每隔10天半月你都能听到那种棒棒那种声音。那种声音呢，真不是电影里面的特效音效，而是刻在骨子里面的记忆。可能你正端着一碗面正在吃，然后你刚躺下想眯个2分钟，对吧？也有可能像我当年一样，刚刚把这个相机架好，想拍点这个段子素材，突然一声闷响直接就传过来，你根本分不清到底是轮胎爆了还是哪里又出现意外了那种就是心一下悬到这种嗓子眼了，头皮发麻的感觉你们没经历过，你还真的没法理解。说到这儿呢，我必须跟你们提个事儿3年前喀布尔桂园酒店遇袭你们还有印象吗？那是咱们国人在阿富汗开的规模最大的一个酒店。2022年的12月份遭到恐袭了，当时我就在那边，而且当时国内新闻都闹得很大。我当年在那个阿富汗盖学校就住在那家酒店。一来呢，这个酒店是咱中国人开的我在那边能吃上一口热乎的中餐，心里面比较踏实。二来那个酒店呢确实比较安全，那里里外外都是这个班，对不对？也是咱们当时同胞在那边住的一个非常安全的一个落脚点。但是你们知道为什么后面那里出事了吗？因为当年了我住在那个酒店50美金一晚上，你就这价格的话能劝退不少人那个酒店呢，唯一的一个 bug 是啥呢？就是它不光可以住中国人，而且可以住这个外国人，就是外国人有钱他也可以进去办理入住。我当时预定了5天然后第3天的时候呢，我朋友就是小金儿，他临时有事他要走了，那我呢也不得不陪他走。于是呢，我就去迪拜钓鱼了，他就回巴基斯坦了。结果我俩刚刚分开不到24个小时那边酒店呢就发生这个恐袭了这个是真人真事我呢也算是经历了9死1生了，现在回想起来还是非常的有点慌根据我当时的朋友就是那边的，他跟我说就是当时这个恐怖分子逐间搜房，无差别，就是看到有人就直接并你，对吧？酒店里面呢有这个同胞受伤了，也有我翻译的他那个什么亲戚就直接去世了。有些人就是当时非常害怕，为了这个逃生呢，他直接从那个酒店的楼上6楼8楼跳下来。我现在手上都还有那个视频那些就是前一天还对着你笑眯眯打招呼的人，对吧？转眼第2天就阴阳两隔了，生死未卜，那种心惊肉跳的后怕，到现在想起来还是非常让人感觉到后背发凉的。现在互联网上很多海外博主拍出来全是大片质感，大家看了都觉得哇，太自由了，太潇洒了，好像去了海外遍地都是机会，做自媒体就能挣大钱。但是兄弟们，我说这话可能得罪人，但是都是大实话，海外博主本身就是少数，而且的话真正能挣到大钱的更加是凤毛麟角。比如说过去的2025年呢，我们很多人都在赔本，你们只看到镜头里面的风光，没有看到镜头外的这个狼狈和凶险。我当年搁那边拍素材，拍完第一反应不是看画面好不好，而是先回头扫一眼，看一下附近有没有人跟着我晚上去那个酒店剪片子，我耳朵都得竖起来，看看这个外面有没有什么动静，根本不敢踏实睡。如果说咱们要是稍微有点热度这个行程都得藏得严严实实，因为你永远不知道暗处有谁在盯着咱们。就像2个月前有个博主去非洲，哪怕住的是当地5星级酒店，照样被人绑了。绑匪早就摸透了他的一个行程，折腾好几个小时才脱身。这种风险离海外博主一点都不远。海外做自媒体门槛从来不是英语好不好，而是你能不能扛住孤独，扛住未知的风险，扛住高额的一个成本，还有那些说来就来的意外。说实话，真正能把自媒体做稳赚到钱的，大多数还是在国内把内容做透，把商业逻辑跑通的人。国内至少有份安稳，不用每天提心吊胆过日子，哪怕深夜12点咱们下楼买瓶水点个外卖心里都踏实。
这种刻在日常里的安全感，在国外是多少钱都换不来的。还有人总念叨国外好，说国外的月亮比咱国内圆，吹什么发达国家的福利文明程度高。我走了这么多国家吧，从这个战乱地区到这次刚回来的这个欧洲，只想把那层滤镜给你们撕得干干净净。哪有什么完美的海外天堂，全是意林式的洗脑童话。看着其实光鲜亮丽了，但是真的不接地气。我总结就一句话：有钱人你在哪都能过得舒服，但是没钱你在国外也遭罪啊，比在国内难上10倍不止。有人说国外看病免费，可是等排到你的号，说不定小病都拖成了大病了。发达国家有很多人生孩子啊，着急的时候去医院还没排上号，身在出租车上的人都有啊。你在国内哪怕是得了这个普通的病，对吧？至少有亲友的帮衬，有稳定的生活环境。可在国外，不管是战乱地区还是所谓的发达国家，可能前一天过得好好的，一场意外，一次治安事件，就能让你瞬间陷入绝望。这种风险从来不是个例，而是海外生活藏不住的隐患。其实说白了，就是人待在一个地方久了，总觉得外面的世界更精彩。你看，好多人挤破头想出国，可是反过来，也有越来越多的这个外国人来咱们这边定居，他们图啥？不就是咱们这边安稳便利，然后生活成本比较低吗？我不是劝大家别出国啊，出去看看世界，长长见识，没有什么不好。但是千万不要带着这个滤镜去幻想，不管是发展中国家还是发达国家也好，都有各自的优点和缺点。尤其是那些被滤镜加持的西方国家，远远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美好。看到这家兰州拉面馆出事啊，我第一反应不是看热闹，而是打心底里面心疼啊！因为在海外讨生活的这个中国人太不容易了，尤其是在阿富汗这种地方，开个面馆谋份生计，本来就是顶着天大的风险，就是想靠自己的这个双手去挣点这个辛苦钱，结果却遭遇这种灾难。我们总是在拼命追求更好的生活，可是往往忽略了最珍贵的从来不是多大的财富，多高的名气，而是能够平安回家，跟爸妈坐在一起吃顿热饭，能够在大街上安心走路，不用时刻提心吊胆会不会有意外发生。这种平淡日子里的安稳，本身就是一种天大的福气。今天出发那个彼得罗巴普尔啊，距离我们这个首都的话有大概500-600公里吧，反正要开6个小时左右。然后呢，今天早上起来啊，发现轮胎的这个胎压太低了啊，因为前几天刮大风开不了，然后每天晚上这个温度都在0度以下啊，跟本地哥们儿这个语言肯定是不通的啊。OK。Very good， 兄弟们，你们别看今天出太阳啊，以为很暖和。你看这个路边的行人，他们都穿羽绒服了。500公里开了一半了啊，加个油，直接一口气干到目的地。给大家看看我今天穿了多少层衣服啊！我这里面一共穿了5层啊，裤子的话就少一点啊，裤子大概是5层，加了一个护膝啊，不然那个风的话它会透过这个裤子钻进去。兄弟们，开了一上午的车了，肚子饿了，咱们来这个地方早餐加中餐一起吃啊！咱们感受一下这个哈萨克斯坦式的早餐啊，这一进来就暖和了，不暖。它这个是类似于自助的啊那种早餐，兄弟们看啊，品类非常的多。姐妹不会说英语啊，他们这边本地人都说这个俄语啊。今天要赶路啊，得吃点好的。How much？ 看多少钱？这一顿的话花了不到50块钱，这一天这蛋白质必须补满啊！来，兄弟们感受一下这个哈萨克斯坦的俄式早餐啊，手抓饭加这个大鸡腿，这还有一条煎的这个鱼加土豆片，这是一个牛肉饼加鸡蛋啊。这一顿的话，一共花费了大概50块钱左右。这饮料齁甜，有点像那个什么杏皮茶和那个板蓝根的这个混合版。来块肉，这是羊腿肉，味道非常强。这羊肉抓饭非常整个，有点那种新疆的感觉了啊。但是这边呢又靠近俄罗斯，它在俄罗斯边境，所以说呢，有点俄式和这个新疆混合版啊。来一口，啃一口大鸡腿。这么丰富的美食啊，品种这么多，才50块钱，我觉得真的很划算。如果是咱们是一个人的话，你花个20块钱，基本上这个手抓饭加这个鸡腿也够你一个人吃了啊。主要我是体型太大了，我1米9 200斤，对不对？我的饭量至少是普通人的2-3倍啊。好了，最后一个再来尝尝他们这个鱼啊，兄弟们，这个鱼身上撒的非常多这种绿色的像这种什么一样的香料啊，这个东西在这个中东还有这个欧洲啊，还有这边用的非常多，我不知道叫什么名字，但是它能够掩盖这个食材本身的这些腥味儿。你比如说鱼一般都是腥的，对吧？它加了很多这种树叶子，再尝一下。这个鱼的话，基本上就没什么腥味了啊。继续出发，朝那个边境城市干。
兄弟们，终于在下午抵达了这个彼得罗巴普尔了啊！这里距离边境口岸的话还有1个小时啊，咱们直接干过去。今天入境俄罗斯啊，继续出发。我靠，这一段挂壁路不是一般的长啊！感觉我开了快20多分钟了，还没开出去。你看我红弟儿，我这小摩托车整的啊，这就到位了。这一下就是过海关了呀！他们在这排队排了10里长队，估计排到明天早上去了。我是直接就到前面来了。兄弟们，我现在入境俄罗斯了啊！我后面呢就是那个哈萨克斯坦和俄罗斯交界地方啊。现在我的手机没有信号了，我需要到前面去找这个酒店啊。这前面20公里有个小村子，咱们到这个小村子看看能不能找个酒店住下啊，不然的话今天可能要荒郊野外扎帐篷了。环球摩旅，我在阿拉木图。一个人1台车，7500公里。今天出发阿拉木图。好了，朋友们，环球摩旅正式开始啊！出国第1站啊，哈萨克斯坦。这是一个拥有270万平方公里面积的全世界最大内陆国，它的总人口呢大约是2000万左右。同时，哈萨克族非常热情好客。他们也是马背上的民族啊！兄弟们，顺利通过海关啊，花了3个小时。现在距离阿拉木图还有300公里。阿拉木图呢是哈萨克斯坦最大的城市啊。我在今天出发的时候呢，我那哥们儿就跟我说了，在他们本地啊，千万不要超速啊，因为超速的话会被罚款。本地人罚200，我们的话可能会罚个300-400，甚至400-500啊。然后你看这本地他们车这个速度真的跟开火箭似的啊！废话不多说了，趁着天还没黑啊，直接干！加个汽油，这边加个油要多少钱啊？地是哪里？啊，香地。你会说中文是吧？对呀。哎呦我天，太好了，兄弟！你跟这个哥们儿说一下，就是95汽油加满。我是湖南的，湖南过来的。你们本地这个汽油应该很便宜吧？我现在在这个地方呢，就是他们这边的加油站服务区啊。然后你看本地人他这个 smoking， 他不会在这种公众场合 smoking 啊，他会躲在那个小房子里面啊，就在那个里面 smoking 啊。今天任务往前干。然后我呢，就是今天要到这个阿拉木图找一个特别好的这个饭店，去好好的吃上一顿。现在距离阿拉木图还有250公里左右，250啊。待会儿的话就不休息了，一口气直接干到。来哈萨克斯坦最不需要担心的就是见着马了，马背上的民族超级多。这马吃草都吃到这个高速公路上来了，马太多了，各种各样的马，黑马、白马、黄马、红马，就是没有斑马啊。听别人说来阿拉木图必做的3件事啊，第一来这里拍照，第二呢下馆子，第三呢晚上去跳舞。咱把这3个都走一遍流程啊。这车也许该出口到印度啊，这印度老哥老喜欢了，印度的哥们儿走到哪都喜欢拍照啊。把我的摩托骑上去了，兄弟们 ，Very handsome bro， 哥们儿的衣服比较符合他们那边的这个特色啊，咖喱就是黄的。兄弟们，原地锁车啊，去餐厅。好了，兄弟们，景点打卡完了啊，我现在来到了木箱子，据说里面的消费特别高，具体有多高呢？我也不知道，就不知道我这点钱能不能 hold 得住啊，兄弟们。哎呦我去，这就餐环境漂亮啊 ！We have a reservation。在他们这边吃饭，我们脱个衣服，因为反正去那个什么。酒吧、夜店啊，对吧？那些地方都要脱外套，这是一个邪问题。点个这个博尔萨克啊，特色，兄弟们，这个马肉面不错啊，但是这个马肉面价格的话有点离谱啊，799啊，兄弟们，你们不知道汇率啊，这个汇率的话是100，再点一份大一点的马肉，就点这个，兄弟们，这个马肉这个分量看起来非常不错啊，这样应该的话就吃饱了。咱们点一个马肉面，然后再点个这个，这应该是烤的还是炸的这个马肉啊？看着非常的粗，非常大啊，就这个了。哎呦我天啊，兄弟们，这东西我刚才问的那个服务员啊，我就是刚才在那个图片上看那个马肉特别大，然后他送过来的时候，这玩意儿就好像不大啊。这一共就是1、2、3、4，加上我嘴里这一块啊，5块肉，差不多也要100块钱，90块钱吧。哎，这是酸奶马肉。这一口的话20多块钱啊！我记得我以前应该吃过这个博尔萨克，以前博尔萨克好像这么大，现在的话这么小。这高端的餐厅
这个食物就是精致啊。就有点像我们那个小学门口卖的那个炸的那个面粉团子啊，蘸点这个什么蒙牛伊利的酸奶，差不多就是这个味道。这博尔萨克太小了，兄弟们，就这么小一个，就小学门口卖的那种一模一样。这个是马奶啊，这个马奶的这个颜色它是透明的，就不太像奶。喝一口啊，看什么味道，有点酸，有点酸。然后这个味道应该是马味儿吧，反正就是酸就完事儿了，兄弟们，特别酸。兄弟们，我给你们形容一下这个马奶是什么味道啊？这个是有点马味儿，然后有苏打的那种感觉啊，就是有点刺激，然后特别酸。对，基本上没有什么奶味儿，就是跟奶味儿应该没关系。对，比较特殊，感受到了。好嘞，兄弟们，我这个主食来了，100块钱一份的这个马肉面，这是酸奶啊，这个是什么料汁儿啊，这还有什么粉啊，配料非常多啊。就我在哈萨克斯坦吃了好多这个马肉面，这家的这个配料是给的最足的啊。兄弟们来啊，现在做实验啊，这东西我没见过，这个尝一尝。奶味儿酸，这可能是那个马奶冻干粉吧，有点像酸的。这奶粉是酸的，搅到这个汤里头。然后这个应该是那个尝一尝，兄弟们尝一尝，辣酱，兄弟们辣酱。OK， 汤里头，这个就是刚才我干的这个汤啊，这玩意不难喝，还可以，喝多了你就习惯了。那个粉的话，好像应该不是马奶粉啊，没有马味儿。这面条的话，我跟你说，我来哈萨克斯坦这玩意儿是必吃的。我们国内那个陕西不是有那裤带面吗？啊，这个面条它比裤带面还要宽，兄弟们，我感觉它就是一张面皮子啊，大片的马肉。马肉特别滋补，他们本地到冬天的时候，就是吃马肉吃的特别多，因为它马肉呢，它冬天吃的话会比较耐寒啊。高蛋白什么？兄弟们，这个是马肉的肠子，马肠子啊，这东西好吃，肥瘦相间，还有这个肉筋，特别筋道，特别带劲。兄弟们，来看一下这个账单啊，点了2份面，因为我跟我朋友也点了一个，然后一共消费3.7万，合人民币的话大概500块钱左右吧。兄弟们，出来了啊，口味的话没得说。就作为一个外国人来，我都觉得好吃，但是这个分量的话，确实啊，分量的话有点太坑了啊！你这博尔萨克以前我吃的都是那种大的啊，那个直接给我一个小球，我靠！我花了500块钱没吃饱，所以现在一肚子怨气，我得再去加个餐，兄弟们。跟我春哥又见面了啊！每次见春哥都是这种硬菜招待啊，太硬了啊！中午吃的那个是迷你版博尔萨克，现在这个是 Plus 版本。兄弟们，这个哥们儿跟我认识好长时间了，每次来哈萨克斯坦都给我安排一个。来，兄弟，好久不见，生意兴隆啊！一切顺利。2个人吃这么大一盘，我靠，太爽了！搞个鸡腿啊，比大部分的这个麦当劳都要好吃。家人们，现在到晚上了，咱们说了这个来阿拉木图3件套啊，现在是最后一套了。我带你们去看看当地的这个跳舞的这个酒吧啊。这个地方到周5、周6那就是非常厉害的，兄弟们啊。这个地方1个星期大概就营业个2天左右吧，其他时候你来就是我现在给大家展示的，就是人都没有。今天呢就是没人啊，因为今天是工作日。跟大家说啊，这本地人的话也是那种就是咋说呢？及时行乐的这种心态，反正挣多少钱呢，就是都得花掉啊。工作1周，对不对？到了星期5，给他全部花得干干净净啊。那平时他们周5、周6，他都会来这个地方消费啊，兄弟们。来阿拉木图，其他地方不要去啊！你就喜欢夜生活的朋友，直接巴拉巴拉啊！你来巴拉巴拉就完事儿了啊！环球魔旅，我在阿斯塔纳。
大家好，现在是早上的6点啊，我呢行李就已经收拾好了，然后早上煮个早餐。现在外面的温度大概是在零下几度左右啊。距离这个阿斯塔纳还有这个12小时啊，咱们一天速通开干。一群绵羊过马路，带大家欣赏一下啊。今天的酒店啊，咱们开盲盒。我天哪，这厨房，这客厅，哎，这小房间，看看这浴室，我去，还有泡澡的。看看今天咱们公寓这个户外美景啊，这个风景真的太美了。现在我在这个哈萨克斯坦首都的伊环，环球摩旅。我在阿斯塔纳，大家看啊，那个地方是北京大厦啊，咱们那个中餐的这个最高标准。然后呢，这后面呢又是这些高楼大厦、钢铁森林。是哈萨克斯坦的伊环，我的摩托车可以开到这个伊环长城。在我们老家那边上不了高速，反正还是挺有意思的啊。这前面呢是总统府，这是本地一个非常有名的景点吧，类似于这个巴黎的这个埃菲尔铁塔，好像上去也要付费。挺多朋友说上面的风景也就那样，不咋地，不建议上去啊。但是来都来了，咱们去体验一下吧。我天哪，这个上来还是不一样啊！这角度绝了。这个地方就是总统府，他们国家有个非常著名的那个歌星啊，之前上湖南卫视啊，叫迪玛希，他就是这个学校毕业的啊，就是那个大圆盘。在这个城里面逛了一天了啊，现在这个肚子饿了。我刚才在这个网上找一下，这边中餐厅还不少。我前面那个是北京大厦，我那边消费老高了，而且需要预约。我们去这个广场最近的一家啊。半个月没吃中餐了，咱们看一下，在这个哈萨克斯坦吃一顿中餐到底要花多少钱啊？今天到这个首都啊，冯迪尔奢侈一把，水煮鱼也是吃上的。然后这辣椒炒肉呢也是整上了，兄弟们，这个菜的话大概200多。你像本地人他们干一天，辛辛苦苦干一天也就200多，一天的工资刚好够咱们吃一顿这个中餐啊，也是非常奢侈的。一般的话，在国外吃中餐，就跟你在国内吃这个法餐是一个性质的。吃完饭了啊，我在阿拉木图没带兄弟们看，咱们今天在这个阿斯塔纳替兄弟们圆梦一下啊！铁子们，你们敢想吗？这个伊斯科居然在这个商场里边，咱们这个白天是卖衣服，晚上就是跳舞。环球摩旅，我现在终于到达了亚洲和欧洲的分界碑啊！现在在我面前的这个纪念碑呢，就是亚欧的分界碑啊。大家看一下啊，这边呢左手边就是欧洲了，然后我的右手边呢又回到了亚洲啊。我的摩托车呢刚好就停在这个欧洲和亚洲的中间啊。到目前为止行驶了11000公里左右了啊。今天是非常值得纪念的一天啊，因为我终于把咱的摩托车啊开到了这个亚欧的分界处了。然后现在距离他们莫斯科首都的话还有1780公里左右啊，然后到圣彼得堡还有2500公里，兄弟们，距离到这个拉脱维亚还有这个好几千公里，3000公里左右。很多朋友可能看到我最近更新的摩旅视频没有太多，但是其实我已经出发了3个月时间了啊，中间呢经历了这个车祸，等待了很长时间，然后大家也都知道，现在这个季节特别的冷，我每天基本上5件衣服6件衣服啊打底，而且的话都得10点钟以后开始跑，早上10点之前是跑不了一点的。然后呢，晚上天黑之前必须住宿啊，因为为啥？他们这边昼夜温差不是一般的大，是极大啊。它白天可能有个6度、5度，然后一到了晚上它就零下5度，那个10度的温差就是你开摩托车
真的一点都扛不了，那个风直接就能吹到那个衣服里头。这一路过来呢，说容易也不容易，说不容易呢也容易。为什么呢？就是这一路吃吃喝喝还是挺爽的，但是每天呢，就是开在这个摩托车上，确实也非常的累啊。这跟我以前这个旅游呢完全不一样啊。曾经呢，我就是坐飞机啊，每个地方走马观花。但是自从出来摩旅之后，觉得这个世界真的好大呀！每天要么在路上一直骑车，对吧？就是晚上的时候也要赶夜路。所以说这几个月下来啊，我整个人的话对这个旅行的一个感受呢也不一样了啊。距离西欧发达国家就是第一站的拉脱维亚还有大概2700-800公里吧。按照我一天开个400-500公里，我觉得每天最多我大概还要1个星期啊，但是中间可能还要休2天。在这个地方呢停留了一会儿，休息了一会儿，接着又要赶路了。我们的目的地呢是前往喀山，然后在喀山的话稍微休整1天啊，接着就干莫斯科了。我可以连一下你们手机的网络吗？兄弟们，太绝望了，跟着导航来到这里，结果这里路都给他撬了啊！我现在呢又得去问路，兄弟们，手机又没信号，每天我靠都是这样，要么给我导航到这种没有路的地方，要么给我导到这个坟堆里头了。把车停下啊，在这里发现了一家馆子，吃个东西，肚子有点饿了啊。请问这是饭店吗？ Скажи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Oh, okay. Meat? Yeah. Meat? Chicken. Chicken with potatoes. Okay, chicken with potato. Potatoes? Good. 土豆鸡肉啊。今天开了400公里了，然后还是没能走出这个西伯利亚这个大森林啊。看我头上，这是一头狼皮啊。再看这边，这是一张熊皮。刚才服务员跟我说有野味，要不然我试一下，我不敢试啊。我要试的话要封号啊，所以说咱就不试了啊。兄弟们，看啊，今天的这个晚餐，这是一个鸡蛋液、炸鸡排，还有这个薯条以及酸黄瓜啊。吃个饭补充一下能量，一会儿接着赶路，兄弟们。有一点点馋啊，但是没关系，荒郊野外能吃到一口热的不容易。来，兄弟们感受一下啊，这是俄罗斯的原始丛林，这里面呢有熊出没啊，熊大熊二就在里头。我刚才今天一天啊，从白天干到天黑啊，还是没有逃离这片树林啊，树木资源就是太多了，兄弟们，难怪以前啊来这里做木头生意的这个中国人发财了啊。兄弟们，外面太冷了啊，实在没法开了，在这里找了一家这个餐馆，吃点东西，然后烤一烤火，给身体恢复一下温度啊。我穿了6层裤子，然后还有1层雨裤加一个护膝啊，依然挡不住那个冷风，它依然会钻到这个膝盖里面。这个脚趾头的话，感觉跟结冰似的啊，就是没什么知觉。现在需要在这个室内里面温暖一下。这个是本地一个馅饼啊，就是在好几家我都吃着了啊。这一个的话大概1美元左右啊，7、8块钱吧。还有这个喝的是他们自制的一个饮料啊，吃完补充一点热量，然后休息一会儿，接着上路。兄弟们，出门遇贵人了，兄弟，我可以跟着你走吗？去前面那个旅馆。OK，that's good 。手机没有网络，这个是郊区，他们手机都没网络，连也连不了网络。这个大娘，我靠，太好了，她帮我找了一个也是往那边去的人，然后刚好开车可以带我一程，舒服，兄弟们。Thank you，太感谢了啊！现在已经是10月的下旬了，俄罗斯晚上基本上都是零下5度左右了啊。月底的话下个大雪就走不了了，就只能等到明年雪化了再走啊。所以说有大娘护送，很开心。在他这里吃饭呢也没有消费多少钱啊，但是他愿意带我一程，很感动啊。我太感谢了啊，他们大晚上送我到这个城市过来啊，不然我今天住酒店都住不了。谢谢，哈拉少啊，他还要跟我合影啊，合影。来吧！我天哪，兄弟们，这一天太奇妙了！我没有那个任何地图，没有任何导航，没有网络，甚至连那个离线地图都是用那个什么软件一下时灵时不灵啊！我居然干到了这个叶卡捷琳堡前一站啊！今天实在太冷了，还有100公里，我不敢开了，再开的话容易出事啊！这路面万一有结冰啥的，现在已经零下5度左右啊！刚才查了一下，我天哪！明天继续赶路啊，距离叶卡捷琳堡还有最后100公里。环球摩旅，我现在来到了俄罗斯第3大城市叶卡捷琳堡。我说出来，兄弟们可能你们不相信啊，就是咱们这个黄牌车啊，
我在国外就是他们任何一个景点，就是这个中心地段，我好像可以随便停车，也没人出来招呼我一句啊。这个是从那个苏联时期啊就开始运行的这个有轨的这个电车，在这个城市市中心啊，这年纪老大了，1982年到现在啊就没换过，差不多已经有个43年左右了啊！我现在在朋友的推荐下来到他们本地评分最高的一家餐厅啊，据说他们这里是吃这个传统菜的啊。我今天呢就打算盘一下这家店啊，感受一下这个就餐的环境啊，非常的干净啊，这音乐非常有 feel 啊，服务员也特别漂亮。铁子们忙碌了一天了，咱们现在点的是他们本地的一个非常出名的，这个叫红菜汤啊，直接搞里头。这一碗这个红菜汤的话，合人民币的话大概是40左右啊。酸酸的，甜甜的，牛肉味儿有点像那个，有点那种什么番茄牛腩的那个味道。这个也是我花重金啊，60块钱点的，这是鹅肝，这个应该要粘到这个面包上。确实是鹅肝的香味儿啊。这鹅肝非常的腻啊，然后这上面呢就是一层那个类似于酸奶，酸酸甜甜的，刚好可以把它这个腻给解掉啊。这边也是小费制的地方，就是你在这种高档餐厅用完餐呢，要给人给点小费。我这给的也不多也不少啊，6块多钱，意思一下。白天逛完了这个城市啊，晚上呢必须要来这个叶卡捷琳堡体验一下当地的这个特色洗浴文化啊。搁这俄罗斯消费也不便宜啊，我这进来买了一条短裤加这个门票呢，各200多块钱啊，这已经花了400了。这个毛哥他喜欢先泡这个冰水啊。泡完这冰水，再泡这个热水，这男男女女都在一个池子里面泡澡啊！不说了，兄弟们，我冷死了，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我得去泡个澡。兄弟们，我现在已经下来了啊！打开这个帘子呢，这个就是室外了啊，冰天雪地的。这里头呢就是有暖气片啊，里面就是这个泡澡啊，兄弟们，这个是男女都可以一块的混浴啊，这是游泳的地方。这前面有个大哥在冥想啊，兄弟们，今天在这个社会各界人士的帮助下啊，我终于办到这个酒店入住了。这是市中心的300块钱的酒店，兄弟们，一张床，暖气片啊，还有一个床铺，还有一个小电视机。一个小桌就再也没有了。那么这个风格有点像这个德国的监狱啊，有点类似啊，就是厕所都没有，就是你上厕所洗澡啊，对吧？你就去那边，这还有免费的水喝。